炎炎夏日，雪糕、冷饮等冷凉食品是人们的最爱，尤其是现在很多人家里有了冰箱，家里都会囤一些雪糕、饮料等。但是也因为这样，夏天的时候，更多的人出现了肠胃问题，甚至有人因此进了 ICU。所以平时在冰箱里面存放食物时，一定要注意冰箱里面一些细菌感染的问题。冰箱里最常见的几种细菌，一定要引起重视。夏天吃雪糕，最容易受到耶尔森病感染，因为耶尔森病属于是冷菌，温度越低，繁殖速度越快。而我们的雪糕一般是放在冷冻存放的，温度非常低。虽然正常情况下雪糕不会有耶尔森菌感染，但如果没有和生猪肉隔开存放，那就很难说喽。因为耶尔森菌主要来源于生猪肉，而我们的生猪肉一般也是放在冰冻室保存的，很容易受到耶尔森菌感染。所以家里存放时一定要注意雪糕和生肉一定要隔开存放，要不然很可能就会因为吃雪糕而摄入耶尔森菌，从而导致急性胃肠炎、结肠炎等。李斯特菌是一种非常顽强的细菌，在零下20度的冷冻室可存活1年，而且李斯特菌会在熟肉、奶酪、没喝完的牛奶中发现，所以平时一定要注意，这些熟食要再次加热后再吃，而且牛奶尽量不要存放太久，同时也要注意与水果、冷饮等分开存放，因为感染李斯特菌不但会导致腹泻、腹痛等不适，严重还会导致脑膜炎、败血症等，从而危及生命安全。其实，在冰箱存放时，由于低温，一般沙门氏菌会被抑制，但是从冰箱中拿出来就会快速繁殖，从而导致沙门氏菌感染。尤其是我们经常吃的鸡蛋，会很容易受到沙门氏菌的感染。所以平时大家吃鸡蛋一定要煮熟。夏天是致褐菌感染，导致细菌性痢疾的高发季节，因为夏天很多人都喜欢在家里冰箱存放西瓜，而致褐菌主要来源于蔬菜和水果，水果一般都是生吃的，尤其是西瓜，一下子吃不完，切开后再存放，很容易受到致褐菌感染。所以平时吃西瓜一定要注意，尽量一次吃完，就算存放也不要超过24小时。另外，致褐菌还会在人与人之间传播，所以平时去冰箱拿完蔬菜水果后一定要记得洗手。虽然冰箱里不单单是这4种细菌，但是这4种细菌是最常见，同时最容易导致肠胃问题的4种细菌，平时一定要引起重视。除了注意食物的正确存放，还要注意冰箱的清洁。一般来说，每个月都应该进行冰箱的1次清洁，这样才能减少细菌繁殖。清洁时可以用小苏打水或者冰箱专用的清洁剂进行清洗，而且要将冰箱里每个角落都清洗一遍，要不然很容易残留有细菌在冰箱里。冰箱虽然可以延长食物的存放时间，但是不注意也会导致细菌大量繁殖，从而导致食物不安全。所以使用冰箱存放食物一定要注意分开存放，同时注意冰箱的清洁。感谢您观看本期内容，欢迎点赞、留言、评论，欢迎把健康资讯分享给亲朋好友。您的支持是我们持续前进的最大动力。养生有道，健康有你，每天坚持制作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